今天啊，我妈要给咱们做一个家庭版的甘肃风味的大盘鸡。来妈，我跟你剁。啊？我。你苦今天找小皮不在说。好像。小皮刚说的。先把鸡肉剁成大小均匀的小块。自己家养的鸡比外面买的鸡剁起来都感觉要费力一些，这种肉吃起来特别的瓷实。看看鸡腿都这么大一个，看看啊，咱们这散养的鸡，你看一只鸡剁了这么大一盆。先把鸡肉焯一下水，注意了，焯水的时候要用凉水，才能把里边的血沫全都能煮得出来。有好多人啊都想学我妈这个拉面哈，都让出教程，大家现在一定要学好了。看这水里边先加点盐，然后啊温水和面啊。这个面啊不能和太软，也不能和太硬。你看看，就刚到这种程度，就是没有那种面絮了，然后这种可以了。如果家里有压面机什么的，可以就是放到压面机去压，没有的话咱们就手一个劲的揉哈。把鸡啊给它汆一下水，把这个血沫子啊脏东西都给它撇一撇。多头洗几遍啊，洗个3、4遍。咱吃的东西啊干干净净的。再洗2遍啊。作为1天3顿饭都需要吃面食的家庭而言，我们家家户户都配有一台压面机。把面压到非常的光滑细腻，然后刷一层油就可以切条了。刷油的目的是为了防粘，也能更好的锁住水分，不让面晾干。不要觉得放盘里就结束了，放到盘里还需要醒面。刷油啊是为了让这个面啊不粘，在醒的过程中，因为这个面它越醒越软，然后越醒越有筋道。先炒糖色啊，这一步应该大家都知道哈。糖色呀炒到这种枣红色，然后鸡肉就可以直接下锅炒了哈。然后啊，咱们准备一点香料，葱姜、香叶、干辣椒、八角、花椒、小茴香，还有桂皮哈。我妈炒鸡肉啊，我把这土豆啊、菜给它切一切，备一备，这叫什么？母子搭配，干活不累。把鸡肉的水分炒干，炒出香味以后，就可以下入葱姜、花椒、干辣椒了。然后继续翻炒，现在的色泽已经非常诱人了。加入适量的生抽，然后把炒好的鸡肉倒入高压锅中，加开水。如果不着急啊，可以拿铁锅慢慢的动。开水没过鸡肉，然后再加点盐调味，再加一点鸡精，盖上锅盖压20分钟。还有蒜苗，还有青椒。这种家养的鸡啊很难熟，然后高压锅的话压了30分钟。这回来给它打开看看。这用高压锅一定要注意安全。再教你们一个小妙招，怎么能够快速的放气呢？咱们啊用凉水冲锅盖，这个时候不要去动锅的这个气阀哈，就这样冲，只用了30秒的时间，看这气一下就下去了。等气下去之后再开盖哈，不然的话高压锅很容易发生爆炸的危险的。打开看看，哇，真的很香啊这个肉。然后把这个土豆跟玉米啊放锅里再压2分钟。等把鸡跟土豆都压熟以后，然后再放入铁锅中，再加配菜。然后啊，把咱们这甘肃的土豆粉放到这大盘鸡里边。真的，我们这大盘鸡离不开这个土豆粉，吃的特别好吃。把这洋葱啊、辣椒啊、这个蒜苗放里边，这香味一下就出来了。我们就牙齿抽出来一点，来我这么炒。
这一段时间家里的人有点多，每次都需要做饭，做一大锅。我们的大盘鸡就做好了，看一看有没有食欲。大家觉得我们做的怎么样呢？这大盘鸡怎么能少得了扯面呢？这才是大盘鸡的灵魂。真的，我妈和的这面，你看一拉就开了，而且真不断。一定要跟着我学啊！那就短一点。大盘鸡里面配这个面条超好吃，我们把它叫做皮带面。你们可以想象一下，把面条蘸满汤汁是什么样的味道？是。怎么样？我妈做的大盘鸡好吃吗？好吃，真的，阿姨做的大盘鸡太好吃了，绝了，绝子。是吧？那多吃点啊，多吃点。